走，走啊！呀，你这是寻个啥回来呀？狼崽！让你打狼，谁让你打狼崽了？不是我打的，是他卡在石头缝里受伤了，我把他救下了。救下了？你还想养着他呀？我本想把他放了，可他腿受伤了，不给他治伤，他活不了。他死了跟你有啥关系？不过是少了一条祸害咱的狼。这不小狼崽吗？又没干过什么坏事，咱们只也要呢。不知道，自己伤了都舍不得用，都在狼身上发起善心。给咱找块布啊！咱家穷的都快光屁股了，哪有布给他用啊？少打这个主意。你自己缝啊！外面有狼啊！坏了，大狼找孩子了。那赶快把小狼崽丢出去吧。丢出去也活不了，大狼还以为是我们弄死的，那可就惹上麻烦了。那可咋办呢？不行，得让大狼看见狼崽还活着。那能行吗？你看，他受伤了，我们没害他。你看，他就这么一直在这待着啊？谁知道啊？说不定他看着小狼的伤好了，自己会走了。哎呀，你这不是把狼窝给搬家来了吗？等小狼伤好了，我们把他送回去，大狼就踏实了，兴许以后就不会祸害咱们了。这两天大狼也不来了，头几天呢，我一看见他来，我心里就发慌。这几天他不来了吧，我心里头更慌了，也不知道要出啥事儿。能出啥事儿的？大狼不来，那是对咱放心了。来，穿上吧，这回你可有记号了，连狼都认得出你。
怎么了？我这一进屋就看见房顶上吊起了一条蛇，刚好落在怪娃脑袋边上，多亏小羊胆一下窜过来了。我抱他回来没错吧？你赶快收拾一下，我去给他洗一洗。哦。别动，别动，别动。干啥你？哟，今天当了回爷们儿。啥爷们儿？捡的。行了行了，别生气了，这回本来应该奖赏你的，结果还泼了你一身水。真是捡的，你看看是枪打的还是咬死的？要是被咬死的，那野兽为啥不把它吃了呢？它为啥放咱家门口啊？我猜啊，是那只大狼。大狼？大狼给孩子送吃的来喽。啊？能有这事儿？这不稀罕，这大狼都是合伙喂孩子，不分你我。为了小狼崽子，个个都能跟你拼命。